OK，那我们就来解答一下有关于那个倒数计数器的问题。很多人看不懂这个程式，说：“哎，为什么它会倒数？”然后它的程式码是什么意思？好，那这里是它的原始码，我写的那个版啊。那它到底是什么意思？好，我们一开始把 n 设成10，对不对？ n 就是你倒数的 n 秒，倒数 n 秒。然后呢，哇，这一行是什么？很多人看不懂这一行。啊，我们先把这一行跳过，等一下再来讲。这一行是显示到底几秒。OK， 那接下来呢？如果 n 等于0的时候，就跑出一个提示是传说时间到了。否则的话呢？我就在一秒之后再次呼叫 showtime 是谁？就是他自己，所以这里有递回。OK， 哎、欸，太小了，是吧？哎、欸，我弄大一点。人命，这个好，这样大一点点。好，那上面这个应该没关系，从主程式开始比较重要。好，这里你看到 showtime 这个函数，我把它标起来之后，这边是不是也亮起来？这代表它就是这个函数。所以这个 set timeout 我们之前用命令列也用过，对，就是它是你指定的毫秒数之后会再呼叫一次这个函数。那现在我在 showtime 里面，在指定了一秒钟之后，1000毫秒就是一秒钟之后，再呼叫 showtime 这个函数，所以它每秒会呼叫一次。这一段你有没有看不懂？每秒会呼叫一次。那现在最大的问题还是这里，很多人看不懂这一行，有没有人完全看懂这一行？啊 ，document.getElementById.time.in.html。等于 n 加这个字串，为什么要 n 加字串？因为 n 是个数字，数字你塞给一个 inner HTML， 它本来是应该是个字串的东西，它如果自动会转换形态，那 OK 的。但如果它不自动转换形态的话，你先自己帮它转换形态，数字加上一个空字串，那就是那个数字的字串 ，OK。啊，它自然在加法的时候会转换形态，变成一个字串啊，这样再塞进去就不会有形态问题了。不过或许直接塞也不会有形态问题的啊，那你可以测试看看，把那个空字串拿掉看看啊。那这里后面这里应该还好，问题是前面这是什么？啊，这是很多人的困惑。Get element by ID 又是什么？好，现在各位稍微看一下 ，Get element by ID 里面的参数叫做 time，time 在哪里出现过 ？time 在这里，所以 time 代表的其实 Get element by ID 代表它取得这个区块。好，那还是有很多人会觉得很疑惑，什么叫做取得这个区块？这个区块到底是什么？好，那我们做个实验。我们用开发人员工具来做个实验。好，在这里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个 HTML 它的原始码都放在 element 里面，而且呢，它的层次通通都弄得很好，放在这里，对吧？好，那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 div 的区块，也就是你现在的0这一个。我一上去它就变蓝色，有没有看到？所以这个 DIV 就是那个蓝色那一块，这样可以了解吧？好，这个 DIV 就是那个蓝色那一块。好，现在问题来了，那 document.getElementById.time 是什么意思？我们说它是取得这一块 DIV， 我怎么知道它是取得这一块 DIV？ 你可以做实验啊。
我们先看什么是 document。document 要传回给我一个 document。document 呢，就是一个有 HTML 的东西，哇，里面就是这个东西。啊 ，document 基本上就整个文件，对吧？所以现在看懂 document 是什么了吧 ？document 就是整个文件。好，接下来呢 ，document 点 get element by id 这是个函数，get element by id 它是一个 document 里面的函数。好，那因为我们还没有讲物件导向的部分，所以你对这部分可能会稍微有点陌生。不过应该还可以接受吧？一个物件里面有一个函数，跟之前我们纯粹都是写函数，你只要把函数放到一个主人身上就可以了，那个主人叫做物件，对吧 ？OK， 这样可以接受吗？好，可以接受。接下来呢，里面这个 get element by id 是它的函数里面呢，它我们传一个叫 time 的东西给它，好，这时候它会传回什么？看到没？就是那个 div。啊，这里有点小，对不对？大一点。哎，好像只有上面大，下面没大，好，所以好像也没什么用啊。好，所以上面大而已。哎，这里有没有办法大？好像也没有。好 ，OK， 那没办法大就算。Show console。好，目前没看到可以大，好 ，OK， 那所以这个稍微忍耐一下，稍微小了一点。所以我 document 点 get element by id time 取得那一个 div 区块。那我现在刚刚那一行程式码是说它的 in 呢 ，inner html 等于那个数字，对不对？好，我现在说 inner html 等于 hello 可不可以？变 hello 啦，来呢。所以我只要塞什么东西给 in HTML， 它就会显示在这里。好，那我们刚刚只不过是塞了一个数字，塞了一个数字，比如说9。那我们直接塞9，它其实也可以啦，不用加那个，不用加那个，好像也没关系，对不对？所以 OK 的啊。那好像解决了吧，诶，好像解决了吧，对，这样对这个还有什么问题吗？好，点 in the HTML 就是指在里面塞东西。好，我们现在再看一次 document 点 get element by id time， 你看它会是什么？不就是9了吗？ OK， 因为我们现在塞9进去嘛，我再改一下，等于CCC， 好，然后呢再印一下，它就变 CCC 了，对 ，OK， 所以整个文件是一个很大的物件，这个物件叫做 document 里面有一些函数你可以用 ，get element by id 就是其中一个函数，你可以透过它来抓出文件的一部分，再对它做操作 ，OK， 这就是。我们上次那个程式之所以可以运作的原因，如果你这边可以接受，你慢慢的就可以进入我们接下来要讲的主题 ，DHTML， 动态的 HTML， 基本上里面都是这种程式，然后一直做操作。为什么？因为这样就会动嘛，对不对？我把它塞一个东西进去，它就动啊。那我把它隐藏掉，它就不见了。我把它显示出来，它又出来。怎么隐藏？怎么显示？用 CSS 里面有一个属性叫 display， display 呢，它如果是 none 的话就会消失，如果是 block 的话，它会以区块的方式显示。OK， 那你就可以透过这样的操控，让某些东西隐藏，某些东西显示。好，那这种操控有这种 JavaScript 的操控的网页就称为 DHTML 动态网页。我记得赵老师好像有开专门的一门课在教这个，所以如果你对这边更有兴趣的话，你之后再去修赵老师那个课就 OK 了。但是我们这部分的详细程度绝对不会像他讲的那么细，所以
我们的东西三堂课就会讲完，赵老师的东西要讲一学期才会讲完、哦、所以你再想想、哦、那我们的三堂课讲完，当然不可能讲得非常仔细、哦、但是后面还有一些东西，譬如说你懂了这个 DHTML 之后，你接下来会，如果你熟悉网页技术，你常常会听到有人讲一个东西叫做 jQuery。jQuery 是什么？ jQuery 就是用来从文件里面查出一堆东西，再对它进行操作的方法的一个函式库。OK， 那这是 jQuery。各位去接下来的几周，可能一周到两周的时间，我们会从这周 DHTML 开始讲。可能搞不好今天就已经讲到 Bootstrap、啊、Bootstrap 接下来就这一块、啊、所以这些是有关系的，都是前端的网页技术、啊、那我们先让各位自己去操作一遍，照我刚刚的这样子稍微操作一下。你如果已经写完 countdown 了，你把它抓出来，如果你没写，你把那个计时的程式抓出来就可以、啊、计时就是小时钟的那个程式抓出来，直接对它进行一下操作，感受一下这种 DOM， 这种叫做 Document Object Model， 文件物件模型 DOM， 感受一下 DOM 的操作方法。